好美，大自然的感觉。Hello，你不是珍妮大姐吗？交个朋友吧。好啊，交个朋友啊。这里是你的地吗？对呀。哦，那王老先生在哪里？王老先生，王老先生，谁是王老先生？拜托，我们从小都知道，王老先生有块地，咿呀咿呀哟，哎，他在这里。你有啊？你一点都不好笑，一点都不好笑，你在讲什么？跟着你的老朋友黄子佼一起交个朋友吧。